我靠，超级阿斯拉！Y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杰，欢迎回到频道。今天来到我们的5分生活第30天，没错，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去露营了。那我找了一个朋友呢，待会呢，我们就来跟他汇合一下，看看今天的露营到底会不会很好玩呢？各位观众，如果喜欢这个系列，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。今天我们要突破几个喜欢呢？不如今天的 ID 156，就突破个156个喜欢吧 ，Go！ 好，那我们现在把我们的露营车呢，给它叫出来。露营车，我想一下，其实我有点忘记露营车是哪一台了。好了，我们的露营车叫出来了。那接下来我先去跟我的朋友汇合，他住在8027啊。然后等一下到的时候呢，我们再打手机给他，跟他说，哎，我到了，赶快下来汇合啊！走。哎呦，不要出差错啊，好不好？才刚领出来的新车，不要又撞到坏掉了。好了，哥，我们来到8027的哦，原来是这处公寓之地啊。我们开到门口前面等他好了。好 ，OK， 先拨个电话给他。其实我们的好朋友就是 VD 啦，跟他说，哎，我已经到了，你可以下来了。现在我们手机呢已经改外观了，变成 iPhone 13了耶。Hello， 嗨嗨，啊，你车来，你车在哪里？车在车库，我去叫出来一下。好，我们稍微等一下 BD 过来吧。啊，他的房产也是相当多了，这是其中的一栋啊，不像我们还住在黑人区哦。哦，来喽，我们的第二台，耶、yeah ！哎、欸，那你还有约朋友吗？有，我那边还有一位。那我跟着你的车走好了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再约一个，这样刚好三个人去也不错啊。OK， 到了啊，原来是这边啊。怎样？他有接吗？传个讯息给他。好的。有吗？下来了。哦，是个女生啊。早安啊。早安。这位是我们美纳斯的老板、啊。哦，所以你是老板了、啊。对啊。那我们刚好要去露营，需要一点食物，可以顺便跟你买吗？可以。那你们跟我去美纳斯吧。好，各位，一切都太顺遂了，是不是？我们接下来呢，就跟着他去美纳斯。等一下，我们还要去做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来了，哇，三台好壮观呢。哎，到了啊！对啊，美纳斯超级近的啦，就在这边而已啊。哇，你住这边还真方便啊。超近的，对不对？好的啊，那我们就稍微准备一点点食物带上去露营的地方吃吧。好。哇，哥，我们再度来到美纳斯了。哎，我都不晓得可以从这边走进来。对呀，可是会被收5000万。哦，真的哦。擅闯禁地就对了。OK， 进来喽。我们要吃什么？来一份 A 餐。那我来个 B 餐。给你 A 餐。Thank you。你的 B 餐。谢谢。哎、欸，那我们要去露营，我们应该要带个包包吧，不然怎么装东西呢？对吧？对，我要买一个很大、很好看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吧，走吧 ，Go， 走吧。对，那我们现在食物也有了，就缺包包啦。不带个包包，怎么像去露营呢？对吧？所以我们去买个包包。如果途中有遇到一些人也在想跟我们一起去露营呢，那也是没关系啦。反正毕竟大家在这个世界里面呢，能够遇到呢，都是相当的有缘分啊，是不是？来者不拒啊，只要不要枪杀我们或什么之类，我们都 OK 了哦。好了，哥，我们抵达衣服店了，这也是我们常来的地方。走吧，那我们进去换包包啦。我们这样拍起来会不会很做作、啊？阿皮就这样。啊，包包在哪里呢？哦，在这边。我不要买这种散包，这散包超级丑的。我要去跟店员讲，叫他把最好看的包包给我。好，哎、欸，我要恐龙包包，恐龙包包好帅啊！啊，我买好了，我先去外面吃个东西，等你们。好。超有露营的感觉，好像小朋友、哦。好吧，那我们稍微吃个东西呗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哇，看好包包，你们的包包也太好看了吧！白熊包包，这是熊吗？对，感觉可以装超多东西，装了很多食物。毕竟你是卖食物的。为了让我们的露营更有趣一点点，我们不如买一台脚踏车塞到我们的露营车吧。然后最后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一起来竞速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再去车店一下，等等就买完，我们就去露营吧。竞速是不是？尬掐了，我藤原落海。小心这个，等一下跌到山下去了。
很危险的、啊，可能就晚七天回家了。至少我七天后还会回去。Let's go， 走走走，耶、yeah, ！有了新包包，有了食物，接下来我们就去买脚踏车。我还没有买过脚踏车哎、欸，第一次这样子玩了、啊，我觉得也是蛮有趣的。以前呢都是自己在拍，现在有了朋友一起这样子玩了，相当的好玩啊、哦！车店到咯啊，拍死拍死！撞来撞去，没关系，我刚才也撞了他的。那我们来买脚踏车吧，太帅啦，各位！你有想过把脚踏车塞到露营车里面吗？我自己在拍这一集的时候，我就想到我要这么做了。好，来吧，脚踏车应该在新手车里面吗？好像不是在。哎呦，新摩托车哎、欸，维斯牌的，之后再来买，还是在其他车辆里面。啊，摩托车应该是摩托车，摩托车里面吧。我记得我之前好像有啊，有了一台10万块哎、欸，捷安特的吗？好，我们买起来了，太好喽，耶、yeah ！终于有了，终于有了。那我们现在在这大马路要把车子放进去，好像不是很方便。不如我们去前面的停车场吧。好，好的，那我们就先往前走，怕呢在那边弄的话呢会影响到交通哦，毕竟要把脚踏车放进去呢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，好吧，好，走走走，就是这里了。哎呦，我都不晓得这里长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依序把脚踏车放上去啊，谁要先？我，你要先，好，那你先，我们看你表演。好，好啦， BD 先要开门了，我们先看他把门打开。你开错了哦。有了有了，来喽， BD 看你表演啦。 OK，看他会不会成功，一次就上！哇哇，差一点，快坏了啊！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BD 的第二次 ，Go Go！ 差一点，加油加油！你是不是在外面？这样我看我加成已经进去了呢。是啊、哦，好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我们两个老花眼了，好。跳过是不是在这里啊？是不是？哦，他这台车可能可以用挂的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反正能够带到山上都好。接下来换美纳斯的老板，看我表演吧！加油，老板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不要摔车哎、欸！哇，啊，进去了、欸，厉害啊！摔到了！哇，真厉害啊！哇，一次就进去，太强了！哇，接下来换我了。那我接下来先把车门给打开吧，这样子就可以把车子给放进来。加油！表演呢？希望我不会破盖。加油啊！加油！一次就过，碎啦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一次就过哎、欸！谢谢谢谢。好，我们把门关一关。那我们现在该去加个油，我们就准备上山露营啦。后面就有个加油站，我们就去那边加个油吧。好。好 ，OK OK OK， 走吧。走吧，各位有没有看到脚踏车在里面啦、啊？所以就跟我想的计划是一样的，我们待会就可以在山上尬脚踏车，超好玩。好，慢慢加油，慢慢加油，千万小心哎、欸，不要还没加完油我们就死翘翘了。耶、yeah, ，加个油啊！你估计这台加满多少钱啊？加满大概2000多块。哇，真的是不便宜啊！油箱大，加满了，他收了我2000多块。哇，是不是爆炸了？地震！哎，有人死了，快帮他叫救护车啊！先生，你还好吗？还好，还好。要帮你叫，哦，你可以救人哦。哎，为什么你们可以救人啊？AED 哦，还有这种东西哦。对对对，每个礼拜六去医护局买。我开个车门而已啊，我操！你那个刮到，他也是炸最旁边的。他如果把门撞死，那也刚好自己结束了。好啦，那我们准备出发前往露营的地区喽。你的车还好吧？你的脚踏车好像掉出来了。你的也掉出来啊？真的吗？在车尾一直跳，一直跳，一直跳。啊！我看我还在里面嘞、欸。你那台车一直跳，一直跳。我现在看你脚踏车在下面嘞、欸。好，没关系啊，这样应该够了。我靠！超级阿斯拉！该不会是我们的阿文哥吧？
究竟这趟露营行程能够顺利成行吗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